嗨，大家好，这位是刚过来的兄弟哈，也是帮我一起弄导航的，然后给他搞了一个桌子啊，这是后续的话，这个桌子的话就是他的。目前工具的话基本上已经到位，就是还差一个示波器。这边的话是我以前的台面哈，这个就有点乱了，后面这些台面的话会慢慢改进。今天的话，我们就是把这个静电皮铺上去，因为这种桌子没有静电皮，我们操作的话是不好操作的。切个角，切个角把它放进去，镶进去。那这个台面的话，就基本上 OK 了。这边的设备基本上是给它配齐了。我们来看一下大概需要哪些设备哈。这个的话是直流电源表，一般我们修手机、修平板、修汽车导航这种电源表的话是必备的哈。这个电源表，这个电源表的话是从0伏调到32安的一个电源表。然后这个的话是烙铁，这是武汉科技拓尔公司的烙铁哈。这个烙铁的话，因为我之前用了一阵子，感觉效果还可以，所以说也给它配了一个这样的烙铁。因为新手用这种烙铁的话，它上手会很快。这个风枪的话也是一个高配机哈，这个是德国施登利的一个风筒。这个风筒主要我们焊接那种 BGA 芯片哈，要那种大风筒去焊接的。这个望远表的话是美国福禄克18B 的哈，18B 的一个望远表。这个望远表也可以，然后这边的话就是809H 的一些烧录座子啊，这是48角的那个烧录座，这个是镜像座哈 ，BJ 163159的镜像座，这个是 BJ 163159的烧录座。这一套的话主要是汽车导航上面用的比较多。好，然后这边当然肯定要配一个电脑哈，这个电脑显示器配备的稍微要差一点，但是主机的话配备还是非常高配的。那这一套下来，其实我们作为一个新手来讲的话，配一套这样的工具还是需要发挥一些大洋哈。然后后续这边的话，主要是以软件为主，因为我们这种板子啊，它这种软件啊系统智库坏的最多了，这个也是我们在维修当中的一个瓶颈。后面这些系统软件的话，就由这位小哥专门来负责做一些记录，好，然后拷贝、烧录。大家如果系统方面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可以找这位小哥，这位小哥会给你们解答一些系统性的问题。他以前也是搞软件的哈，所以说把他叫过来一起和我搞这个汽车导航这一块。